们也知道这个火太脏了，太臭了，又危险。当别人去抵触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就非常的。把那个导向盘放在这个位置，放这位置。我姓名叫张根，是北京排水集团运行三班班长，今年29岁，从事下水道养护工已经10年了。作业主要是管道的养护，包括人力操化、检查井的清掏和雨水口的清掏。今天我们的作业内容是在大沿胡同东口清理这个管道里边的淤积物。作业过程中有可能存在易燃、易爆、缺氧窒息、中毒、坠落、触电、物体打击等危害，所以说一会儿我们这个要穿戴长管护衣器进行作业。在下井之前啊，我们作业人员要穿戴这个防护服。我们从事下水道养护工属于特种作业，是高危作业。这实时的就可以测出咱周边的气，现在正常。我记得有一次就清那个设施，当时正作业，哇，没空气了，不能呼吸了。如果要摘下来，就可能中毒死了。我要不摘下来的话，我就会缺氧窒息。我们三个人，当时那俩人说实话也没反应过来，因为他瞬间的嘛，他们才愣了。我赶紧的，别愣了，赶紧上。我那会儿就憋着气不呼气，这能撑多少算多少，就先让他上。后来我再上，那块因为我没摘，如果我要摘了，硫化氢中毒的话，就面临死。我们下井一般的不会超过1小时，因为在那个作业环境下，首先它受限，作业起来非常吃力，它是一个高强度的作业。我们两个3天5天10天8天的都正常。下来吧，可以了。我第一次下井下的是污水井，当时那个水啊应该到我膝盖，第一感觉就害怕，特别狭窄，而且呢这个水流一直在流，我就生怕把我给冲跑。当时也在问自己，为什么不干了？但是后来想，作为一个男人，那不能说说退缩就退缩呀，就一直坐下去，一直到现在。这下边水太凉了，水冰凉的。不过是我是下身凉，但是头上出汗。要跟他鞋有。冰火两重天。把鞋。害怕不害怕了？哎，不害怕，不害怕。开始作业啊！作业之前做一个安全脚底。现在把这个污水检验井打开，去清理里边的油垢。这个叫防护网，防止着检验井如果丢失的话，行人再掉进去。一打开井盖，就应该闻着一种比较刺鼻子的一种恶臭味。清理这个东西呢，就有一个困难，因为它这是在水上漂，有液体的，有固化的，所以清上来它也会流下去。啊，我们的工作不分这个白天夜间，我们根据现场的环境，比如说大马路，我们作业基本上采取都是夜间。小胡同的话，尽量会选择白天。饭店多的话，排油排得厉害的话，有时候一个月一次，甚至会有半个月一次。我们就装车了，我们有一个专门消纳的一个地点，一个。检查井大部分都是违规清道，有些饭店它也没有隔油室，直接一个管排到你这个检查井里。实际上它就淤堵，再就是居民通过一个管将粪便直接排到井里边去，也会造成管道的淤积。刚接到反映，宫门口胡同的一家居民水排不出来了，我现在马上奔赴现场。我是09年来的北京，中专毕完业来这儿当过保安，叫印刷厂也上过班。后来接到这儿通知，来这儿上班了，就全是饭店的，先换大点，别就放边儿，就别动了。我们得把这个这里边清倒的这个剩菜垃圾物清理干净以后，把这个水放下去，等漏下那个雨水口那个管儿就可以了。雨水口啊，用那个猪鼻子通不了，它这个好像是支管拐弯，得拿水车。这东西不是收集那些生物垃圾的，就是收集我们雨水。但是有一些就误认为说这个雨水口就是倒垃圾的。好，就我辖区那雨水口就有6圈的多，每年汛期前全清理一遍。大家，今年最长的汛期应该是5个多小时，保障这5个更长一些。好，还通了，你看见？好，就这样，好。
再加压，加点压。只要一下雨，我肯定就会回到岗位上。我就有一次训气，我媳妇儿当时怀着孕，当时我特别纠结，和我媳妇儿说：“你去吧。”我就骑着电车就急着往单位去跑。她也习惯，挺愧疚的说。但我现在比较就热爱干这个，就喜欢干。对于来说，既是一个工作，也是一份责任，不可能放弃。看到大家安全出行，看见大家能正常的生活，我心里很欣慰。